香港每一日的生活，都用同一本通书向前看。文化因压迫而生，我哋因而学会宽容，宽容于官商勾结、低人工、高工时，宽容于我哋嘅教育制度。其实真系要分得咁清楚，我哋都系希望个天唔再落雨。觉得我悲哀，但是在我眼中，我觉得清醒才是悲哀，繁忙才是悲哀。何须区别？